这游戏开始前都能够拾取到枪械，这能带上飞机吗？众所周知，我们最近在匹配到海岛地图的时候，会出现全新突变矿场玩法，同时人物会直接在游戏开局被放在矿场资源点，就在矿场的大仓旁边。如此一说的话，如果我们速度足够快，岂不是就能够做到上飞机之前就能打开武器箱了，然后从里面直接获取到物资装备了？废话不多说，直接测试一下就知道结果了。从矿场到这个大仓内部大概需要30秒，我们只需要注意时间，保证人物在进入游戏的瞬间就火速前往大仓点位。来到这个武器箱面前，点击开启，居然真的就直接掉落了物资，而且大仓的大门还直接关闭了。不过好在上飞机的时间到了，我们直接离开了这个大仓。那么看到这里，肯定就会有小伙伴问了，在上飞机之前，我们从武器箱里获取到的物资能否带上飞机呢？经过了我的测试，我可以很肯定的告诉大家，不能够带上飞机。但是有一个很重要的细节，那就是从武器箱里获取到的装备，在上飞机前全部丢下来。那么在下飞机之后，它依然会在原地，并不会消失。有了这个小细节之后，我们就可以在落地后的第一时间抵达存放武器装备的位置了，然后把其他想要和我们竞争装备的敌人一网打尽，是不是非常刺激呢？拜拜，拜拜，你走吧，你走吧。